示嘛。请问各位，你现在手上拿的手机是几 G 的？4G 啊，好，是一个4G 的时代。我们马上就要进入到5G 的时代啊。我们先看一下，回顾一下科技的进步。那么大概这些科技，我们可以用很简单的概念，每10年就是一个新的时代。所以我们现在是2019，我们即将进入到5G 的年代。然后往后到10年，大家手上拿的手机是4G， 对不对？那4G 呢，它就是我们现在的手机可以照相、可以沟通、可以 LINE、可以做很多的事情。那3G 的时代呢，很多人年轻的时候，拜托3G 我还没有出生了哈。3G 的时代是从2000年开始到2010年，那个就是那个时代的手机，就只能够讲话，跟照那个画素很低的照片。现在你绝对不会想用那种手机了，那个是3G 的时代。当然，在座很多比较年轻的朋友，你根本从来没有想过啊，手机怎么会不能够上网，不能够做那些事情？其实手机一开始的时候，它就只能够讲电话而已。所以，如果你再往前到2G 的时代，那个是1990到2000年，那个是我们刚刚进入到数位时代。再往前，我们整个我们所谓的科技，从1980年开始是很大的一个改变。那时候是叫做类比的时代。还记得你年轻的时候带一个随身听啊？大概那个年纪的人都在上一堂啊，都不是在你们这一堂啊，都在上一堂的那些长辈。像我这种年龄的，以前年轻用过随身听、Walkman 啊，还有随身的 CD。这个现在对你们来讲，这简直是荒谬，很可笑。时代进度就是这么快，所以我们即将进入到5G。那要问大家一个问题：5G 跟4G 哪里不一样？5G 跟4G 哪里不一样？就速度比较快而已嘛啊，也快蛮多的，快多少？快100倍，快100倍。所以那个会彻底改变人类的生活。所以如果你最近要换手机的话，可以考虑等一下。因为2020年开始，5G 的手机会加上全面的设备升级5G 之后呢，那人类的生活会有很大的改变。那为什么速度快会有大的改变呢？因为除了5G 的强大沟通能力，未来的时代还要加上永不休息的人工智慧。去年是人工智慧元年，就是第一次电脑打败了人脑。就所有的这个，我们公认人类智慧的最顶级，绝对不是篮球哈。我们等一下篮球是头脑发达，四肢发达，头脑简单能干的事情。这是开玩笑，打篮球要头脑。但是你知道，全人类的智慧顶级的一个竞赛是什么？围棋，下围棋。这个是最简单，0跟1，黑跟白。但是可以很复杂，很复杂，很复杂。但是到了去年的时候，已经人类设计的电脑的 program， 它会自己思考，已经打败了人脑。这是对科技界来讲是非常恐怖的事情。当几个人类的下围棋的冠军，几个冠军一起商量，我下一手要怎么下，一起下都下不过电脑，投降。所以人类把那个时代称为人工智慧元年，就是人类真正要进入到一个时代，那就是即将会由电脑来引领人脑的时代。所以英国最有名的物理学家霍普金斯有一个坐轮椅的，你们都看过啊。霍普金斯去年他去世的时候，他留下来的最后的一句话，他就是说，请你们一定要限制人工智慧的发展，因为他很担心将来是会机器人统治人类的时代即将来临的，这是他的担心。那么在我们现在马上进入到2020年之后，科技真的是很发达。那5G 跟大家有什么关系呢？5G 跟大家的关系在几个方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就是人工智慧的改变世界，就是机器会取代人力，然后呢，机器要跟人并存。人类没有机器不会生活，对不对？刚才李慧已经说了，你没有手机可以吗？没有车都没关系，没有手机要命啊！现在人类最大的焦虑来自于手机没电，你相信吗？所以这是这个时代的改变。那么在这个人工智慧的时代呢，它第一个会影响到的是传播方式会改变啊。
传播方式，比如说现在我们假设我们现在说我们要改高速公路，现在我们可以开100，我们说我们现在把它开太快了，我们现在通通改成只能开80。那我问大家，如果你当交通部官员，你要让全台湾的人都知道只能开80，你要宣导多久？你觉得要多久，大家才会全部的人，包括乡下的老太婆、那个菜市场的欧巴桑，都知道现在只能开80？你要花多久的时间？你认为，如果交通部让你当，你有把握多久？1个礼拜，你觉得够不够？够吧？应该不够，对不对？1个礼拜绝对不够，1个月不够，大概要宣导个半年，然后1年。各位，将来完全没有这回事。为什么？因为以后车子不是你开，你现在懂了吗？以后的车子是谁开？电脑开。欢迎各位在座都年轻人，欢迎各位到圣地亚哥来。刘牧师现在在圣地亚哥，我每个月会去2次到湾区，到西利控，叫做矽谷。我刚去的时候，我4年前去的。刚去的时候，矽谷的朋友就跟我说：“刘牧师，我先跟你讲，免得你吓到。如果你在路上看到车子在开，没有人开，车子自己会动，你不要太惊讶，因为 Google 正在测试无人车。那是我4年前。等到我今年去参加我儿子跟女儿的，我参加儿子的毕业典礼，儿子今年大学毕业。然后我去参加毕业典礼的时候，他们的学校已经有那个很小很小的车，然后插一根旗子，然后在路上走，没有人开那个很小的遥控车，但是没有人遥控。那个车就会自动走，我就问我的孩子说：“这是干什么的？”他说：“那是送便当的。”他们的学校已经，你叫了便当，对不对？没有人送，不像台湾骑个摩托车噗送到那边，不是，它会有无人车，那个车上已经自动设好地址，它会自动开到你那边。那个车子上有镜头，看到红灯，它会等，很有意思。科技已经发生在我们的生活。科技不是只在电影，科技已经在现实的生活里面。所以将来的车子有了5G 强大的互动功能，加上永不休息、永不失误的人工智慧，再加上毫不讲理的后现代，哇，我们即将迎向一个全新的时代。那我的会友告诉我这些事情，因为他是在我们圣地亚哥有一家公司专门跟 Apple 合作手机晶片，叫做 Qualcomm。高通专门做晶片的，那他就说他是领导的团队，就是专门在做5G。那所以他常常出差到亚洲，到神送，到这些手机厂去推荐他们公司的手机晶片。所以他告诉我了，今天我跟你们讲的所有这些东西，他就告诉我说，我就说哇，那你现在5G 开发出来，你们的团队可以休息。他说休什么息啊？不是我们的团队现在干嘛？6G。我马上问他，什么叫6G？ 他告诉我说，牧师，6G 每一个7G、8G， 一直到最后 NG 就是没有人知道，所以全球有能力做到5G以上的就那几家，我们这几家现在都在拼命的。将来我要定义什么叫6G， 这样你听懂了吗？就是我们现在拼什么？拼谁说的6G 算？所以我们的团队也不知道什么叫做6G， 就每天在那发想什么叫做6G， 什么叫做6G， 完全用想象力在想。你如果想出一个东西，然后他们会开会，几个公司开会，你丢出来，明天你觉得你们现在技术什么？大家丢出来，最厉害的就由他定义什么叫做6G。我就反过来问他，我说：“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什么叫5G？” 因为我是学中文系，我不是学这个的。他就告诉我，他说我们对5G 的定义，我们业界对5G 的定义非常简单，速度是4G 的100倍，就是你家的水管突然间变100倍大，所以什么东西都可以放进去，快速的流通，所以就不会 lag。所以这个会带来什么样的改变？我们不要讲6G， 光是5G， 大概明年开始会越来越普及。他说我们这个技术研发公司花那么多钱。所以大概要让各行各业用10年赚饱了，6G 才会出现。所以未来10年，从2020年开始到2030年，即将迈入一个5G 的时代。5G 的时代比4G 快100倍，它会带来哪些影响呢？第一，交通，即将带来的人类的改
变是，以后的车子都不是人开的。为什么不是人开？你会睡着啊，你知道吗？我开车的时候，我女儿在旁边多紧张啊！因为我们开车的习惯不一样啊。我开车可以吃便当，她就受不了啊。所以这种事情她看得很害怕，以后都没有这种事情了，以后全部都是电脑开。所以，请问回到我刚才的问题，如果今天交通部说我们的限速通通要改成80，请问他宣导多久？1秒，对不对？他只要在电脑改设定改成80，所有的车子都只会开80。以后的生活是什么？车子真的是很贵，你没有发现吗？你买一个车子很贵，你们将来毕业以后要买一部车很难啊，贵得不得了。可是买回家以后呢，一天是用2次，哪2次？上班跟下班。其他时间从你家车库放到公司车库。你家车库要不要缴钱？车位贵不贵？贵。去上班的地方停车要不要缴钱？要。然后开车还要有油钱，还要保险费，所以开车太贵了，一点都不划算。将来的时代不是，将来的时代没有停车位，没有车库，所有的车都停在外面的马路上。你要出门的时候，你只要早上拿出你的手机，然后跟他说6点半在门口接我，然后你下车，你出了门就有一部车在门口等你，你就上车了。那你到了公司之后呢？你要停车吗？当然不用停车，那个车子会自己开去停，对不对？因为它是人工智慧，而且它是太阳能，所以你也不用插电。像我家现在有电车，我还要每天帮它充电，多笨啊！人家是人工智慧，以后车子会自己出去晒太阳，还要你充电，时代改变了。所以将来我们的生活太方便了，不用停车，这个车也不会去停的，因为他把你送去公司以后，下一个客人早就已经呼唤他了，他又要到附近带另外一个客人，再送他去某一个地方，所以将来所有的车辆都是属于市政府的。我们是要使用者付费，像 U-Bike 这样一扫，你就车子就来给你开。无人驾驶车的时代来临，那车子跟车之间就比较不会发生车祸，因为车子跟车之间会互动，会互相联络，它也会由电脑计算最近的路。现在 GPS 有一个麻烦，全世界人都用 Google， 这条路没塞车，所有人都跑这条路，本来没塞车，就因为你去了它就塞了。将来5G 之后，联络的速度、计算能力非常快，它会马上找出一条替代道路，而且这些车辆会自动分流，你走这条，他走那条，这是一个全新的时代。所以5G 加上人工智慧，第一个改变我们的交通，那这个影响很大。尤其如果你到美国来的话，现在我欢迎你来美国，但是现在来有一个很大的麻烦，我一定要问你，我不是问你有没有钱，我要问你会不会开车。如果你到美国来不会开车，你非常麻烦的。美国没有什么捷运啊，没有什么这些公车啊，没有。美国因为它很大，一定要自己开车。那你要自己开车，保险所有的费用，因为你不知道美国的规则，所以如果你现在到美国来，你有很大的困难。但是很快的，这个问题就不存在了。以后你到世界各国去，交通都不再是问题，因为都是电脑把你带到不同的地方。所以它改变了交通，改变了旅游，改变了人的生活方式，同时在改变了医疗。很多的医疗现在去挂号，你要找一个好医生，以后没有什么好医生，都是电脑帮你开刀，电脑帮你诊断，改变了医疗，它也改变了经济，它也改变了教育。以后你还读博士吗？以前的教育方式不读就不会，一定要读才会。现在不读也会啊，你只要 Google 问他就好了。任何事情都问你的手机，你读什么博士？改变了，教育会改变，职业也会改变。现有的行业大概80%以上，将来都被人工智慧取代了。那请问为什么要发展人工智慧？因为现在的人不结婚，不生小孩。要像我们这一批老家伙，又有生物科技，又活得超级久，老而不死，是为贼。那我们这批老贼，我们活那么老都死不掉，然后呢，我们自己活这么老呢，但是呢又很需要你们服务我们。那你们又不结婚又不生，所以老人一大堆没有小孩，所以我们这些科学家就发现，我们靠你们啊，算了，我们还是靠谁？
来由人工智慧来服务我们，这是将来的一个趋势然后休闲娱乐也改变了，对不对？有了人工智慧之后，像我很喜欢打篮球，你们中间很喜欢打篮球，我们等一下就要打篮球了问大家一个问题以后有了5G 之后，所有的现场的转播都是3D 的，然后你在家只要戴一个 VR 虚拟实境的眼镜，你就等于坐在第一排看 NBA， 几乎一模一样。现在不一样，因为现在的录影的设备是平面的，它不是3D 立体，它不是360度。但以后都会这样，所以它每一次球赛传输的data量非常大，一定要5G 的水管100倍才有办法传输，不会 lag。让你在现场不管看球赛、看听讲道、看演唱会，都是跟现场一样。好，那问题来了，还有人去 NBA 看现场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这个对我们的休闲娱乐很大的影响所以以后是 NBA 球员自己在那边打，旁边都没人，会吗？不会。我们下午要打球，对不对？我们那边打，旁边都没人，跟旁边很多人下午打球的告诉我一样不一样？不一样。我们有一个朋友住在拉斯维加斯，他上礼拜到了圣地亚哥来找我。他就跟我说，他最近有一点受伤，因为他脚趾甲掉了3个。我一听好恐怖我怎么掉？说我打网球比赛，因为我跟一个小我30岁的，我就不认输。我跟他打一场比赛，打了200分钟，超恐怖的。打一场抢七，打200分钟，打3个多小时小我，因为网球你知道吗？就一直跑他那个脚就一直吐，一点吐，所以吐，然后吐到回家以后指甲掉3个。超恐怖！我说哇，你这太激烈了！我马上问一个问题：多少人看？你是一个什么比赛？他说只有他女朋友在看。我心想说你给他整笑只有他女朋友看你需要拼成这样，还一副说什么我都不认输，我还以为什么温布多呢？我还以为什么东西就你们2个打，他女朋友看，你有必要打成这样吗？这太好笑了嘛完全是以后你们老了就知道，到了一个年龄就不认老，知道吗？看到年轻人就特想打爆你，今天下午你就知道了，开玩笑的我告诉你，回到我们 NBA 主题，我告诉你，不但多，而且人爆多。好，那我先问一个另外一个问题，请问你知不知道 NBA 像今年你们如果有篮球迷都知道金州勇士嘛？金州勇士主场第一排可以跟那个 Curry high five， 一张票多少钱？有没有行情？来，各位篮球迷，穿那个的，来多少钱？随便讲，美金1500，1500坐哪里？1500，请你戴望远镜坐楼上。第一排35万美金，35万可以买一栋房子了。今年价格特别烂，因为今年没有 LeBron James。像去年。是金州勇士对 LeBron James 的时候，那个位置是70万，一张票，看一场球7乘以30，2100万，当场看一场球，你一栋房子就没有了。卖一栋房子看一场球，谁会干这种事？你疯了！那我问大家一个问题：现在不一样嘛？以后不一样，请问以后的票价涨还是跌？3、2、1，来，涨。赞成会涨的举手。好，情况下，其他都认为会跌会涨。为什么会涨？很奇怪，对不对？很奇怪的逻辑为什么会涨？我在家看跟现场看都一样，那现场一定是跌嘛？我跟你讲，保证涨，而且涨到你永远都追不到，比现在更恐怖。为什么？我先岔开一个话题。名牌包包永远有人要。请问名牌包包不管是 LV 啦、GUCCI 啦，所有的这些名牌，听好请问一个包包或者眼镜，它的品质一定比 Robenton 就是路边摊好吗？一定吗？不一定。为什么不一定？哎呦，你都不知道，我小时候我妈坐后面
想说我们要去菜市场买，这个是名牌的，名牌的。我们都喜欢穿名牌啊，我们都不穿，为什么？那是鳄鱼的，为什么不穿？因为人家的鳄鱼头朝这边，我妈买的鳄鱼头朝那边，那叫山寨版啊。所以呢，你是 LV 的，但是你阿嬷拿来的包包你都不想拿，原来是 LU 的，这就是仿冒啊。其实很多仿冒，它是为原厂代工，它是不可以打那个 logo 而已嘛。所以我们以前的 Nike 也是勾这样，你知道很多我们小时候很多 Nike 是勾这样的，是仿冒的嘛。所以名牌不一定品质一定好，这是迷思。名牌的东西不见得一定比较好。什么叫名牌？今天给你一个正确的观念，不管是欧美的名牌、意大利名牌、什么日本名牌，任何哪一国家的名牌，任何的牌子，翻译成中文只有4个字。你背一个名牌包包出去，翻成中文是什么牌子？什么意思？4个字，叫做你买不起，这就是名牌。名牌就是在炫耀，你买不起，我买得起。好不好不管，它贵到你买不起，只有我买得起。回到 NBA， 当你跟朋友说：“你昨天有没有看金州勇士比赛？”有啊，哇！现在那个 VR 好真哦。你跟他讲，大家说：“啊，我在现场。”请问谁赢了？他赢了，他在现场。为什么他赢了？因为现场一张票已经涨到100万美金，你永远不会去，听懂了吗？你永远不会去，所以去过的人他就赢你，这叫做名牌思维。你一辈子你都不可能去看，那为什么你可以去？哇，你花钱买的 ，no， 厂商送我的，这叫做商业操作。以后这些很贵的票，只有大财团在经济的 M 型化，你买不起。可是对有钱人来讲，这算什么？他买得起，而且他这个东西可以报公司的账，送给客户。当你拿到一张票，什么带去喝酒，那算什么？谁不会去喝酒啊？可是当你手上有一张 NBA 总冠军赛的门票，你在现场看，你知道你可以在你朋友圈当中吹多久吗？你知道你在你的 IG， 在你的 Facebook 上，你 po 我在现场，底下按赞几万人啊！因为你在现场是他10辈子都达不到的经验。虽然你说我戴个眼镜看到的跟你一样，但是对不起，不一样就是不一样。你在那欢呼哦耶耶耶，眼镜拿掉，他们在客厅。我告诉你，不要骗人了。所以，我们的休闲娱乐将来会有很大的改变。名牌，人心那种渴望我跟人家不一样的心态，会在5G 的时代更明显。而因为这样，所以绝对会改变政治，绝对。当很多人觉得我的工作都被人工智慧取代了，我的价值在哪里？我们这几年，我几年前离开了台湾到海外去，最大的差别就是海外的每一个工作都很有社会地位，他除草，他的收入也很高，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价值。可是到了人工智慧的时代，都不需要你了，都不需要你了。现在你当快递也很需要啊，因为一定要有人去送啊，所以你找到这个工作，你就有价值。以后人工智慧，你发现我没有新的工作，你没有价值。这时候，你要不要投票给一个人，恢复美国的光荣？你要不要把票投给他？因为他说凭什么这样子？我们打倒财团。会不会政治上又有了新的革命？这些不能去看 NBA， 只能在家戴眼镜的，会不会非常的不爽？我比巴拉卡认真，我比巴拉卡打拼。下去会唱吗？为什么？为什么？我比巴拉卡拍面嘛，它就会产生社会革命。当很多人他觉得找不到我的价值，一样是人。你吃什么我吃什么，你住哪里我住哪里，一样是人。他的里面会开始觉得，为什么一样是人，我感觉不到我是人，凭什么只有你才是人？政治，全球的政治会有新的动态，民主制度将遭到非常严厉的考验。这些，而人工智慧是会自我学习的。
人工智慧越来越被拟人化，我们活在这样的一个时代，而我们就活在机器跟人在一起的时代。好，最近很红的一部电影，看过吗？举手。啊？拜托去看一下，真的，求求你去看一下。啊，今天下午打完球就去看。哎，可能现在没有了，没人上网找啊。阿丽塔，他在讲什么？他在讲以后这个世界上只剩3种人，第一种叫真人，第二种叫机器人，但是最可怕的是第3种，合成人。阿丽塔就是一个合成人。什么叫合成人？机器人不需要有人性，听清楚啊！机器人只需要有智慧跟能力。你叫他干嘛他就干嘛，很聪明够了，但是他没有办法跟你有情感的交流啊。所以我们就人类会研发出一种合成人。我现在在湾区那些 Bay Area 的年轻人，20几岁的，都跟他们的爸妈讲说，不要再逼我结婚了，我不会结婚的，反正很快就会有机器人，我会娶一个机器人。请问老婆是真人好还是机器人好？当然是机器人好啊。因为机器人上网连线煮的菜多精准啊！你今天要吃谁的食谱，哪一家你喜欢哪一个，上网他的食谱，机器人就全部照做，放几匙就放几匙，要几度就几度。太太煮菜，那水准多参差不齐啊！这餐好吃的不得了，对吧？你妈是不是这样？哇妈，你煮的好好吃，下一餐我煮的好难吃，会不会？会，因为我们是人，我们的做的东西素质不可能像机器做的一样。以后机器人老婆开玩笑，最重要的机器人老婆不睡觉啊，所以煮饭啊、洗衣服啊、扫地啊 ，never complain。所以这些有先生的人就觉得哦，太好了啊！所以年轻人至少在 Bay Area， 他们已经觉得什么结婚，他们看到他们父母的婚姻生活超失望的，你懂吗？就觉得你们这些大人真无聊，干嘛这样折腾自己？干嘛挖个坑自己跳？啊，这样我们将来有机器人，什么都搞定了嘛。将来的机器人不是机器人，是合成人。阿丽塔，他就在描述这个人的脑袋可以把人类所有的情感思维都输进去。你跟他生活在一起，你会完全感觉到他就是一个真人，因为他里面的他的所有的情绪反应都是 copy 某一个人的 data 放进去的。那当然也可以他自己 create 一个新的生活经验。啊，我今天没有时间跟你们讲那么多。我知道呢，软体公司现在就是在做防盗，因为将来很多电脑上的身份通通是假的，那张照片也是假的，它不是盗你的身份，那个是电脑自己画出一个世界上不存在的人。所以同一家公司哦，同一家公司，他把他的人分成2组，一组人就是一直去画，用电脑画出一个不存在的人，而另外一组人呢，专门演警察，他们专门一组人在破解，我怎么去分析我现在在手机上看到的这张脸，这个身份是真的有这个人，还是这个是电脑虚拟，它模拟出来，世界上没有这个人。你们有兴趣自己上网查，它会让你训练，它会出现2张图片，然后问你哪一张是真的，哪一张是电脑画的。比如说这个人，请问是真人还是电脑画的？电脑画的嘛，很容易看出来，对不对？好，他故意的，他就画的让你觉得好像是真的，但是又没有那么假，这是电脑画的。当然，这个他是故意画的，没有那么像哦。那现在就是很多的软体公司在开发，那个电脑会自己 create 一张脸，尽量让你看不出来它是假的，因为这样它可以申请信用卡，它可以做很多事情啊，给他完全伪造的身份，世界上没有这个人。而同一家公司的另一组人马，专门在研究我们怎么写一个软体，他会找到破绽，因为我就要想你们这个软体怎么写的，我要怎么找出我写的软体专门是破解。就像有人是专门做病毒，有人专门在解毒，永远在 fighting。同一家公司两组人，黑白都他在干，所有的技术在他的手里，这是未来的时代。所以这个 Anita 为什么我觉得它很有意思？因为它像我们，它是一个想象的电脑，一个电影，
但是却非常真实的让我们看到未来的生活。所以以后打篮球的时候，我们里面只要放个阿丽塔，脸就没搞头了，因为他只是长得完全是一个人，他跳起来比 Michael Jordan 还远2倍啊！而且他投篮的时候，里面的电脑分析精准，5G 很快，0.1秒计算出来，100发100中。没关系，你这边也搞一个阿丽塔，专门防守的。所以将来都是电脑在打，你现在明白了吗？我儿子跟我说：“爸爸，你还怎么看 NBA 啊？现在大家都在打电动啊！现在每一年电动的决赛看的人比真的 NBA 看的人还多了。现在看 NBA 的人已经比看玩 game 打 NBA 的 game， 他们觉得那个更有吸引力。所以更多的人，因为他自己打 game， 所以他要去看你很会打，你可以打到什么程度，所以去看这个打 game 打 NBA 的人，然后看他们比赛。现在是这样的时代，所以虚拟跟真实越来越模糊了，在这样未来这个时代，所以你可以去看阿丽塔，他是一个战斗能力很强的，所以其他的公司就要研发脸长是人的脸，他的身体要怎么样更强大，怎么样变成变形金刚，他这一刻是你的太太，下一刻变身为小跑车带你去上班，这是人类将来在追求的。我们觉得很遥远，一点都不遥远。透过5G， 在未来20年、30年，如果我这种今年已经57岁的人，我都没有办法想象，在我20岁的时候，我没有办法想象30年后是这样。你以现在的科技水准，再给我30年，你没有办法想象，你完全无法想象到时候人类过的是怎样的生活。我到波特兰的时候，我们的一个会友的家里面的冰箱是智慧型冰箱，不用开冰箱就知道里面有什么，因为它冰箱里面有镜头，冰箱的壳上有显示器，所以你从外面就看到里面的样子。那以后呢，这个冰箱是智慧型人工智慧自动上网，冰箱只要放一个很小的晶片，而全世界现在最小的晶片通通是台积电做的。所以为什么台湾有竞争力？因为台积电太恐怖了，美国国防公司的晶片都是发包给台积电做的。将来如果要暗杀你，今天在这里做礼拜，对不对？无人机来暗杀你，绝对会把我们通通炸死，因为其他人死得太可怜了。尤其是万一里面有一个是我的朋友，我要杀的是我的敌人，两个在那边开高峰会议，我只要杀一个人的时候怎么办？精准，他的计算能力超强。精准到那个无人机过来的时候，他只杀你绝对不会杀到你隔壁的人。但是那个飞机，它高速冲过来，发射一颗子弹，让你一枪毙命的同时，它发射完以后，它可能会坠毁。它一坠毁，我们全部都死光。所以它必须要计算到很靠近的时候，发射一个近距离，让你致命。这个飞机要立刻爬升。这个技术上可以。但是人类做不到，因为那个驾驶员在那么快的速度，忽然之间拉升，他的脑血管会爆掉，所以怎么办？无人机。将来打仗，你们不用担心打仗，又不会派你去打仗，你跑那么慢，他派你去打仗，又怕热又怕冷，以后都是机器战舰，以后是无人机，以后里面所有的东西都是人工智慧。飞机没有人开，而且飞机跟飞机自己会沟通，仿佛真人，而且比真人更厉害，因为它的计算能力比人脑还强。在人工智慧原来还没有来以前，人脑永远反应比电脑快，我们不信任电脑。到了人工智慧的时代，是电脑不相信人类，他觉得人类那么笨，我才不相信你们嘞！你们人类心情不好就油门一直踩，就乱超车，就乱按喇叭。我们电脑多么的稳定啊！这是未来的时代，会对人类产生很大的影响。以后这个时代会有3种人，可是各位，合成人是人啊，他拥有你一切的情绪，但是他是人啊，所以很有意思啊。最近有一个医学的一个实验，我觉得是需要知道的。那个医学的实验是把人的一些思维的 DNA 打到猴子的身上，这是大陆做的一个实验，被全世界骂得要死。
因为觉得那叫不道德。其实人类现在已经有复制人的能力，可是美国的法令禁止，因为我还没有准备好去迎接复制人。我先问你一个问题：复制人是不是人？你们觉得呢？从信仰来讲，复制人不是人，它只是一种长得跟人一模一样的动物。所以他们做这个实验，他把人类的一些东西放到猴子的脑袋，结果那个猴子变聪明了，因为那个猴子被医学上用生物科技，现在什么在老鼠的身上长出一个鸡爪，这个一点都不奇怪，你网络上看很多了吧？生物科技现在都可以控制，用基因控制它嘛，所以将来一只鸡全身都是腿，因为大家都喜欢吃鸡腿嘛，所以一只鸡没有鸡胸，只有鸡腿。这个是在他们技术上来讲，这个不是不可能的事情。大家那么爱吃鸡腿，我们就让一只鸡有10只腿，有什么困难？这个不是难处，因为这鸡用滚的，反正全身都是脚但是你最好不要去看，看你们会觉得很恶心，对不对那是因为你看过真的鸡如果你还是从小看到的鸡就是10只脚，那就不觉得奇怪所以这个人类的历史正在改变。好，那我来讲这个重点。当那只猴子，我们用生物科技，它不是长出一个什么鸡爪，而是我们想知道，如果它跟人类一样会思考，会怎样？实验证明，这是大概应该是1个月以前我看到的新闻。那只猴子疯了。为什么疯了？原因很简单，这只猴子以前不会自我思考那我要先问另外一个问题：猴子知不知道自己是猴子？知不知道？不知道。人知不知道自己是人？知道。人是宇宙中唯一知道自己是谁的。鸡不知道自己是鸡，狗不知道自己是狗。你说那你又不是鸡，你又不是狗，你怎么知道它不是鸡，它不是狗？因为如果狗知道它自己是狗，它就有自我意识，它就有自我形象，这样懂吗？人我知道我是人，叫做是自我形象，对不对？因为我知道我是大老板，这叫做自我形象。所以我读了书以后，我是大老板，我就不会蹲在路边跟你吃饭嘛，这样懂了吗？这叫做自我形象嘛。我当然可以蹲着吃饭。我这掉到地上，我也可以伸着头舔，这个行为我做得到，我不会做为什么不做？我有一个自我形象，我是人，而且我是一个高贵的人，我怎么做这种事情？我怎么把自己弄得跟狗一样？我有自我形象，我就不会去做跟我的形象不一样的事，这叫做个性决定一切。讲明白吗 ？OK， 就像我知道我一定会赢你们，不想伤害你们，说一下我就会故意输，这就是性格决定一切一定要记得这句话：性格决定一切。人如果真的知道自己是人，他就不会去做动物做的事。动物如果知道自己是谁，它就会进步。狗如果知道自己是狗，它就会发展出狗的文化。狗有感情对不对？养狗比养儿子好多了嘛，对不对？这个你们现在讲太长，以后你们就会懂了但是狗会包粽子吗？狗会赏月吗？它没有文化。没有文化就证明说，它只有动物性活着而已所以你干嘛羡慕鸳鸯？鸳鸯不会外遇，听得懂这句话吗？鸳鸯没有能力外遇它的动物性它就只会这样了不起的是人类人类是超想外遇的，但是我们竟然能够不要，这是人类最贵的地方，因为我们有自我形象，动物没有。所以很重要的事情你是基督徒，你要知道从创世纪知道上帝创造3种，一种有身体有灵魂，一种有身体没灵魂，一种没身体有灵魂。这是上帝一开始创世纪创造3种。有身体有灵魂的是谁？人。有身体没灵魂是谁？动物。那上帝干嘛创造动物？你们太善良了。我去一个教会说，上帝干嘛创造动物？因为我们吃。我跟你讲，华人最讨厌的，他到圣地亚哥带了就海主管，尤其带那种你们上一堂的那些，现在在楼下的那些
妈妈哈，看这个水族馆，经过有吹好吃，经过有钱，这个满脑子看到动物就想食谱啊，尤其广东人我妈就广东人，看到东西就想怎么煮、怎么吃、怎么弄。上帝为什么造动物？为什么动物有身体没有灵魂？因为上帝创造动物来陪伴我们。所以一个地方没有人，只要有动物，你还是觉得很开心。看到动物就觉得很开心。然后动物最重要的目的是让人看到动物，知道自己不是动物。这就是动物存在的目的。不然我们跟黑猩猩其实很像，你看到它你就知道我跟你不一样。所以人跟动物是不一样。动物有智商对不对？所以这个今天早上的新闻，今天早上我们起床看到的，日本的动物园14只猴子逃脱，自己把那个笼子打开，自己跑出去。然后日本那个动物园派人去把它们通通抓回来，很好笑，我们去上网看，超好笑的那个猴子很聪明，因为他那个管理员的钥匙挂在门上，忘了拿走，动物就自己那个猴子就自己开门，全部都跑掉了，超级好笑的动物它有智商，它有感情，但是它没有灵魂。因为上帝造动物的时候，就希望动物陪伴人类，这是动物。那第三呢？有灵魂却没有身体，这是谁？这是阿飘，对不对？就是他没有身体，他还有灵魂。这在圣经里面把它叫做天使。希伯来书说，天使都是服役的灵。天使，神造人的时候，神造动物跟神造天使目的通通不一样，懂吗？上帝造人的目的是什么？上帝造人的目的是让人跟他分享。上帝把人当作儿女。上帝造动物当你的宠物。上帝造天使服役的灵当你的外劳，这样听到吗？每一个受造都有他的目的。今天刚好我们家人在这边，我很喜欢讲这个例子。我们家之前聘一个外劳，哇，超级好。我弟弟那里绝对可以作证，从印尼来的，照顾我爸爸，真的好的不得了。我爸睡客厅，我们给他一个房间，他说不要，我就睡客厅的沙发。我们弄了一个病床，让我爸爸80几岁睡客厅，因为他说医生说2个小时要帮他翻身，跟煎鱼一样，不然会超微他。病人不翻身会褥疮，所以要翻身。他就真的不但照顾他，而且把家里面什么叫一尘不染，就是你全家找不到灰尘。你问我妈妈，那个外劳太好又聪明，我妈妈教他做菜，他年轻学得很快呀，好的不得了，又很有礼貌，我们全家都喜欢他。我们家5个小孩都很喜欢他。过年我们就包红包给他，非常感谢他把我爸爸照顾得这么好，我们真的很喜欢他。所以有一天我跟我妈妈商量这件事情，当事人到现在都还不知道。我跟我妈商量说：“妈妈，这个好啊，好的不得了，太好了，而且我们全家都喜欢他，去哪里找这么好的人，对不对？”我说：“你要不要跟弟弟商量一下？”因为我弟弟还没娶。我说如果弟弟把他娶过来的话，1个月2万多块也省下来了，外劳的费用也省下来了不过很可惜没有不是他不好，你明白吗？因为你娶一个人不是因为他很厉害你才娶他嘛，那不然你就阿丽塔就好了嘛，就机器人就好了嘛。你会娶一个人是因为你爱他，你爱他，他煮饭一定煮得比外劳好吗？他洗衣服一定洗得比外劳干净吗？不一定。但人就是人，这个人很好，但是我不爱，那就没办法了。你爱一个人，这个人不太好，他煮菜也煮得不好，他各方面都不太好，读书也不太会读，但是我就是爱他，有没有这种事？有嘛，对不对？所以台语有一句话，爱有咔嚓戏，听过吗？就是你爱上了，没办法，因为你爱他，不好，没办法，你就是爱他。这就是人，人有一个独特的能力。我们不是机器人，我就是会有主观的感情，我会爱他，我会选择他。所以上帝造外劳，上帝造天使，就是服役的灵，天使就是外劳。圣经说神不救拔天使。所以我们做牧师最怕人家问一个问题：
如果魔鬼悔改，上帝要不要原谅他？以前我都不知道怎么回答，我只能说魔鬼最好不要悔改，不然的话上帝会很为难。我现在懂了，这个问题不存在，因为魔鬼只是神工智慧。悔改代表上帝你要恢复关系，才是叫做悔改。魔鬼坏掉就坏掉了，他变坏了，他违背上帝，他本来是天使变成魔鬼，坏掉了，坏掉就是丢掉。神没有要救他们，因为神造他的时候就没有要跟他维持一种美好的像上帝跟我们的关系。所以亲爱的朋友，当我们硬把人的脑子放到猴子里面，最后那只猴子错乱了。因为以前猴子照镜子的时候，它不会错乱。现在你叫他不会人的思考，他照镜子，他就是说我是一个人。结果一照镜子开始什么？猴子我到底是人还是猴子？这个实验真的，这个实验后来你上网去查，那只猴子后来精神错乱，而且更惨的，他现在已经回不去当猴子了，他回不去了，他整个里面就宕机，你知道吗？就跟电脑转圈圈一样，他就宕机了。他说我到底是谁？我踢笑了，他也不知道自己是猴子，也不知道自己是人，因为他就明明不是人，他就要假装他是人。人工智慧也一样，人工智慧永远没有办法取代人，为什么？如果这个人工智慧聪明到几乎是人，他如果真的拥有人类的聪明，这个安妮塔，他如果真的是有人类的聪明，他照镜子的时候他就疯掉了，因为他照镜子的时候他会知道一件事，其实我不是人。如果他说不会，我照镜子，我就是人，那你就是笨，你不是人自己都不知道，你还以为你自己是人，那就代表那个人工智慧太 low。所以我只是告诉你，机器人永远不能成为真的人。机器人跟人之间的界限在哪里？我们今天没有时间讲这些了好，我们要读诗篇42篇因为时间到了。好，诗篇42篇，我们大家一起来读，请。神啊，我的心切慕你，如鹿切慕溪水。我的心可想神，就是永生神。我及时得朝见神。这在讲一件事情，叫做我的心。机器人跟人最大的差别是什么？心。人有一颗心，我渴望你。人会渴望跟神有一个好的关系，因为我刚说了，神造的3种，你不是动物，你也不是阿飘，你是人，你会很想跟上帝，我的心可想你，这是机器人永远都做不到的。你会想要看到你的女朋友、男朋友，你会想念，从你的心发出来的，那是上帝造的。所以，亲爱的朋友，你不要当机器人，你是人，你是上帝造的。然后他又说：“我昼夜以眼泪当饮食。”眼泪就是人跟机器人很大的不同。机器人不会流眼泪。你说刘牧师，你乱讲，将来的机器人一定也会流泪，会，因为那个机器人的里面会有一个水池会有一个袋子里面装很多水，该哭的时候它就会哭。可是你要记得去加水，因为你没有加水的话，就会想哭的时候哭不出来它就会变这样，它就会宕机。我要哭，为什么没有水？没有水你要帮它加水。上帝造的人很宝贵，就是眼泪。而且我可以告诉你你不要小看眼泪。时间的关系这我们就先跳过去了诗篇42篇讲几个重要的情绪。会渴慕，会有眼泪，会欢呼，会悲伤，会忧闷。我的心为什么烦躁？这都是人可贵的地方。好，我们讲眼泪。眼泪的成分是什么？水，还有溶菌酶。流15分钟的眼泪杀掉95%的细菌。还有什么免疫球、蛋白乳，还有很多，我只写我看得懂的眼泪有什么作用？消毒、滋润。有没有听过干眼症？不会流眼泪的眼睛受不了眼睛很干，你睁不开，你就变瞎子了，很痛苦的。
那眼泪还另外作用舒压。有压力要怎么办？哭。那请问是男生会哭还是女生会哭？女生会哭啊。所以请问谁活得久？你现在懂这个奥秘了吧？全世界的统计，平均寿命女人比较长，答案是什么？因为女人会哭啊，女人有不舒服就哭啊，女人是水做的啊。我们男人哭什么哭？受不了了嘛，爱哭爱哭，可以不可以哭？不可以哭，我就不哭啊，不喝干嘛？喝酒啊。你们长大就知道了。很想哭的时候不可以哭，那怎么办？那种很难受，我又想哭，不能哭怎么办？喝酒，喝酒。为什么不喝果汁？便宜多了。大家来拼可乐，看谁会喝。我喝一打可乐。没有人这样做啊，喝酒为什么？因为酒的那种苦涩，那种烧喉咙的感觉，那是眼泪的感觉。所以男人苦闷，不要讲了，走吧，喝酒，喝酒。而且喝什么酒看你的心情，心情普通不好，喝啤酒就可以了。心情超级不好，喝啤酒可以吗？不行，心情恶劣不了，喝啤酒没有意思。要喝什么？威士忌啊，直接喝那种酒精浓度很高的，喝下去。啊，你喝不下去，我喝下去，我是忍住它。所以你听台语歌就写得很清楚嘛。作为一个男人，老婆了解你吗？小孩了解你吗？你都没有上台语歌，只有什么了解我？只有烧酒了解我。只有喝酒，我喝酒的时候，那种被了解的感觉，真是有病啊！一个男人不哭，现在没有，眼泪很宝贵，眼泪可以舒压，让你活久一点。眼泪会促进人际，你哭的时候跟别人就亲近。任何人的冲突，只要一哭，就化干戈为玉帛。问题是我们男人不哭，男人专门让你哭，你有没有发现？啊，我不哭，我就把人家搞哭，我就很厉害。这是男人常做的事情。我们要学习，哭是帮助你人际关系更好。我们从小教育男人不要哭，错，该哭的时候就哭，这才是人。什么时候会哭？难过的时候，痛苦的时候，感动的时候，所以应该常常哭啊。如果你还是不好意思一个人去哭，哭对你非常的好。你如果不哭，你就把别人弄哭，记得这句话。啊，如果你自己都不哭，总要有人哭。所以如果你不哭，那一定是别人哭。来，最后给大家看一个东西，在明尼苏达的圣保罗的一个拉姆齐医学研究中心啊，很奇妙。他们把一群人放在那边，然后给他们看一部悲剧电影，看到大家都在哭，然后把那个眼泪收集起来，然后去做化验、做研究。啊，同样一群人切洋葱，切洋葱哭不哭？哭。请问看电影比较哭还是洋葱比较哭？洋葱哭啊！洋葱是生理刺激你啊，不感动也要哭啊。请问你，洋葱的眼泪跟看电影的眼泪放在一起，去比较化验，成分一样吗？不一样，很奇妙哎，成分不一样。他们说，看电影的悲伤的那个哭的那个眼泪里面有很多的毒素，因为它把里面悲伤的负面的情绪哈，当一个人很难过的时候，你会生病，你人的身体很奥秘，你会分泌很多都不好的东西，那些东西要怎么排出来？眼泪。当你哭的时候，把里面的很多毒素，所以哭在排毒啊，在排毒。洋葱，你说那不然我就没事切个洋葱排个毒，没用。洋葱的毒没有，洋葱的眼泪没有排毒效果啊。所以你看上帝造的眼泪好奇妙哦。所以亲爱的朋友，当你们读了诗篇42篇，你就知道人跟机器人合成的很大的不同。我们有眼泪，我们有很多的情绪，我们有心，这就是人。所以我们的结论也很简单，请你要珍惜你的人生。
你要很感谢，我是人我是真的人将来台上的牧师也是机器人，明白吗？因为都是机器人，都是假的，就跟阿丽塔一样，外面看起来温柔到你看不出来。未来的时代就是机器人越来越像人，那人呢，越来越像机器人，因为我们分不清楚真跟假。所以今天以后机会教会记得标榜本教会牧师为真人，以后真的东西会很值钱。以后你生了孩子，你要自己带。你的孩子跟人家吵架之后，他就很骄傲说：“你是机器人养大的，我是真人养大的。”你的孩子将来会引以为傲，就是我爸爸是真的，我妈妈是真的，不是机器人养的。虽然看起来都一样你知道吗？看起来都一样，你要让你的孩子知道不一样。我跟真人生活在一起不一样，那你就要问你自己：你是不是真的人？你是不是有心、有情绪、有眼泪？你是不是可以接受失败的人？机器人就是说不准失败嘛，失败就烂机器嘛。机器人就是人工智能，就是只能赢，只能成功，不可以失败。但是真正的人是会失败、会难过、有眼泪，而且有一颗温暖的心，会感动。祝福大家！也恭喜你，你是真人。以后你的生命会有很多看起来一模一样，但是他是阿丽塔。感谢主，今天下午打篮球没有阿丽塔，我们都是真人我们就好好的享受我们的比赛。好，我们来祷告。父神，我们感谢你，我是真的。我为我的存在，我为我有眼泪，我有心。我会忧虑，或我会有反应，感谢你。求神赐福我们今天所有的朋友，我们都会知道我们跟神的关系，我们会寻求你，我们会渴慕你，我们会渴望将来有一天在天上，我们跟我们所爱的人要跟上帝永远在一起，那是真的。求主充满我们，感动我们，让我们知道生命的宝贵。祷告奉主的名求，阿们。我们请今天